宝子们，没有任何吓人音效的末日合集它来啦，请放心观看哦。极寒末世降临，哺乳期的我没了奶水，为了给刚满月的女儿拿到口粮，未出月子的我冒着暴风雪外出，在快递中转站挖了3天，找到给她买的奶粉。谁知女儿刚吃一顿，奶粉就被老公全部送给了她的白月光。后来女儿被活活饿死，而她的白月光在朋友圈晒出用母乳泡脚的图文。母乳太多的苦恼，只能用来泡脚了。我找老公去拼命，他却将我扔到阳台上，让我好好冷静冷静。我气急攻心，吐血昏迷，被冻死在零下50度的室外。再睁眼，我回到了末世来临前，这一世也该换他们来承受被饿死和被冻死的滋味了。小叶，那些催乳师什么的都是骗人的，怎么可能按摩2下就有奶水？睁开眼就看到老公郝建皱着眉劝我，我晃了晃神，看了看周围环境，室内空调开得制冷，窗外艳阳高照。也不知道你怎么就那么金贵，别人生完孩子都有奶水，就偏偏你没有，还要找什么催乳师来给你按，敞开衣服给人家按摩，那能是什么正经服务？婆婆尖酸刻薄的声音传来，我想起来了，这是我生完孩子1个月后，因为婆婆天天找茬，摔摔砸砸，我被她气到回奶，又加上奶水淤堵，胸疼的厉害，所以定了1个周期的催乳服务。他们为此指责我不会过日子，婆婆还和我大吵了一架。那现在我是重生了，重生在末世来临前半个月，婆婆还在噼里啪啦数落。你瞅瞅你，生这个赔钱货1个月花了多少钱？你怎么不学人家查查？第1胎就生个大胖小子，你生赔钱货不说，还没有奶，现在还有脸花钱订什么催乳服务？听着老公的长吁短叹和婆婆恶语谩骂，我说道：你自己也是女的，你怎么好意思说出那3个字的？我没奶是被谁气的？你心里没数？我花我自己的钱，轮不到你管。撂下这句话，我也不管他们脸色多难看，转身进了浴室，低头看看自己，产后1个月，皮肤暗沉粗糙，摸上去还麻麻赖赖的。我立马拿起了闺蜜送我的护克酸梅沐浴露，5酸复配3枚，精准温和去角质，粗糙的皮肤像被细细抛光过，冲水那一刻嫩得发亮，仿佛换了一身新皮。木质果酱调的香气散开，一下子疏散了我的坏情绪。我摸着滑溜溜的手臂，瞬间对自己充满了信心，我一定能带着女儿平安度过末日。上一世我就是被这母子俩折磨到产后抑郁，不仅回奶，还天天夜里失眠。女儿刚满30天，老公就非说我该出月子了，让我做家务做饭。我忙家务时，他们非但不帮忙照顾孩子，每次看见我给娃泡奶，都要骂我和女儿是他们老郝家的赔钱货。因我父母前几年去世，我一个人无依无靠，很多委屈我一个人默默承受下来。本以为我的妥协会换来平静的生活，可我的一再退让反而让他们更变本加厉地折磨我。上一世，老公连同那桶已开封的奶粉一起送到了隔壁单元楼他的白月光家，只因他担心白月光的儿子断了粮。我发疯撕扯着他，那我们的女儿怎么办？他不耐烦道：你自己不出奶，你问我怎么办？我怎么知道怎么办？我硬撑着生病的身子又去单元楼找他白月光许查查，求他把奶粉还给我。然而我把门都快拍烂了，他都没搭理一句。我只好回家拿来斧子劈砍他家的门。他报警叫来警察，说我上门寻衅滋事。我被关了48小时。我释放回到家时，女儿已经饿得奄奄一息，我心如刀绞，恨不得割腕取血给她喝。我赶紧熬了大米汤，盛了汤水在奶瓶里给她喝，可她已经不会吞咽了，小嘴吮吸了2下便没了力气，小病猫一般，哭了2声便没了气息。想起女儿临死时的模样，我悲从中来。这一次要下地狱的换成是他们，离婚肯定来不及了，我要找到合情合理的理由单独搬出去。我瞥了婆婆一眼，我就是被你妈气到回奶，你要她回去，我就不用请催乳师了。凭什么？这里是我儿子的房子，要走也是你走。我讥讽。那由不得你，现在我是他老婆，你问问你儿子，到底是选你住房子里，还是选我住房子里？说完，我把问题抛给郝建，你今天必须做出选择，选你妈还是选我？反正这个家里有他没我，有我没他。婆婆气得龇牙咧嘴，恨不得直接大耳刮子抽我。郝建看看他妈，又看看还在襁褓中熟睡的女儿，有些犯难。正在这时，门铃响了，婆婆恶狠狠瞪了我一眼，转身走出卧室去看门。随即我听到婆婆惊喜的声音：是查查来了。哎呦，我的大胖子孙子真是可爱，来来来，奶奶抱抱。郝建也忙不迭地跑了出去。见他们寒暄了一阵子，我走去了客厅，几个人看见我，脸色不自觉都沉了下来。我继续刚才的话题：郝建，你妈到底走不走？她不走我就走。郝建没了刚才的耐心，他不耐烦地看着我：夜猫子，你能不能懂事一点？哪有媳妇赶婆婆出门的？我告诉你，
让我妈走那肯定不可能，要走你自己走。婆婆怀里抱着许茶茶的儿子，欢喜得不得了。她冷笑：这是我儿子家，你愿意住就住，不愿意住就滚。说着她看向许茶茶：茶茶，你刚才说你租的那套房子1个月4000多，要不你别租了，直接住阿姨这来，阿姨不仅帮你带孩子，还不收你房租。说完还不忘挑衅似的看了我一眼。许茶茶有些扭捏，她小心翼翼看向郝建，娇声道：这不好吧，阿姨，嫂子会生气的。上一世婆婆就想让许茶茶搬进我们家，因为这是我和她吵过好几次。她一直暗戳戳认为许茶茶的儿子是她儿子的种，所以每次她儿子去照顾许茶茶，她都帮忙打掩护。实际许茶茶的儿子是一个土大款的，她本来想鞋子上位，结果原配发现后不仅找律师讨回了土大款转她所有的钱，还收回了她住的房子。郝建得知后心疼不已，3天2头去关心她，为了照顾她方便，还特意在我们小区给她租了套3室1厅。现在有机会让许茶茶直接住进家里，她当然求之不得。正好他们3个各怀鬼胎的人凑在一起，我也放心了，当即我便表了态：走就走，谁要先求我回头搬回来，谁就是孙子。说搬就搬，我打电话给闺蜜，让她来帮我搬家，顺便又叫了一辆货拉拉。闺蜜和司机赶到时，婆婆和郝建去隔壁楼给许茶茶收拾物品了。趁他们不在，我搬走了柜子里所有的厚棉被，这些都是结婚时我自己给自己置办的陪嫁。之前我给他们买的羽绒服、棉服、秋衣秋裤也全部打包带走，还有家里的10几袋米面。自从那年疫情之后，我便养成了囤粮的习惯。我敲响了对面张阿姨的门，张阿姨是独居老人，她的儿子为了救落水儿童牺牲了。上一世我月子期间，她照顾我比我婆婆还多。我把米面和冰箱里冻肉全部送给了张阿姨，并嘱咐她尽量不要让外人知道她家中有粮，又把新的棉被给了她2床。她以为我和郝建离婚了，一直抹着眼泪说我识人不清，我没做过多解释。过几天我会再提醒她囤些物资。上辈子冰封末世发生，我看过专家的解释，据说是因为极地冰川扩大，海洋被冻结，冷空气席卷全球，预计这场暴风雪的持续时间会在4到6个月左右。所以如何安全度过这6个月是活下去的关键。我把度过这6个月的地点选在了我爸妈生前建的2层自建小洋楼里，就连郝建也不知道这里。没想到最后庇护我的地方依然是爸妈的房子。这栋房子建在4面环山的村落，有山和树木的遮挡，暴风雪的力度会小不少。我把冰封末世的事情和闺蜜说了，让她留在这里。她半信半疑，挣扎一番后还是先和公司请了假。我问她要不要告诉她父母，她沉默了好一会。他们眼里只有我弟，自我成年，他们除了和我要钱，从没联系过我。他们有他们自己的活法，无需我去干涉。我默然，她这些年的苦我自是知道的。我俩开始分工合作，因为女儿还小，身边需要人看着。我负责家中事务，闺蜜负责采买。家里有土炕，到时候火炕连着火炉，不仅可以烧饭，炉子上还可以时时做着热水。煤炭我们按照1年的量准备，至于1年以后啥样，只能看命了。主要我和闺蜜2个人的存款只能按照这个量备着，闺蜜囤的菜都是能存放的。另外便是各种方便面、挂面、米面、粮油、调味料、肉和速冻食品没有敢提前囤，主要囤了我们现在也没有地方放。现在每天温度靠近40度，半天就臭了，只能靠降温前1天去扫货了。幸好我清楚记得快递中转站坍塌的日子，闺蜜线下扫货，我在网上购买各种用品，小型柴油发电机、充电式照明灯、蜡烛、保温棉以及各种保暖防寒用品。之后我俩用身份证去各个加油站，尽可能多的囤了些柴油，陆陆续续10多天，一切都准备差不多了。闺蜜叉着腰，看着院子铁棚下的炭块以及堆得满屋子的囤货，小脸苦巴巴。夜猫子，要是末世没来，我俩就成大傻子了。我抱着熟睡的女儿，热得满头大汗，笃定地告诉她，不会，明天咱俩一起出动去囤各种肉类和速冻食品。4日上午，气温从38度降到了10度左右。我知道这只是开始，大约到凌晨，温度会在下降20度左右。出门购物前，我再次检查了房间和物资。我和闺蜜选择住在1楼，2楼当做天然冰库存储食物。我和闺蜜来回4、5趟买了各种食物。天黑时温度已经降到了零下4、5度。晚上8、9点时，超市的人突然多了起来，大家开始疯狂抢购食物，而我则和闺蜜去了书店，各种小说装了小半车。晚上窗外风声呜呜的，闺蜜在逗女儿，女儿没笑，她自己笑得像个大傻子似的。这时一通陌生电话打了进来，我刚接听，郝建刺耳的声音就从电话里面传来出来。夜猫子，你为什么把我们号码都拉黑了？有话快说。
有屁快放！我没好气，主要我正在忙着。郝建愣了一会，估计没想到我会这么说话。家里的厚棉被还有我和妈的羽绒服怎么都找不到了？他怒气冲冲。我带走了。我坦言。对面又是一怔。夜猫子，你是不是有什么毛病？你搬出去住几天，为什么把棉被和棉服都带走？你抓紧给我送回来，我妈都冻感冒了。他扯着嗓子喊。冻感了最好，省得你们还有力气在这跟我狗叫。我直接挂了电话。2秒后，电话铃声再次响了起来，依然是郝建。响了10几遍后，我终于慢悠悠滑到接听。夜猫子，我让你马上给我回来，你听到没？回去干嘛？回去奔丧吗？你和你妈谁嘎了？我再次挂了电话，顺手把这个号码也添加进了黑名单。郝建气得龇牙咧嘴，想回拨过来，才发现我又把他拉黑了。又过了1日，温度骤然降到-20度。面对反常的天气，许多人开始慌乱起来。而这天，我和闺蜜烧起了火炕，屋内暖烘烘的。因为太过于干燥，我还开了一个加湿器。女儿躺在婴儿床里，听着欢快的儿歌，小腿胡乱蹬着，很是开心的模样。每每想起上一世她在我怀中咽气的样子，我的心都疼得颤抖，只想这一世好好疼爱她，呵护她长大。晚餐的时候，闺蜜提议吃火锅，我表示赞成。闺蜜拿出她的平板，找了一部合家欢的电影，我俩边看边吃。女儿在咿咿呀呀，不知道在说着什么，4个字：简单幸福。但是这只是末世的开始。这天，物业的电话打到我手机上，我觉得有些奇怪。接听后便听到了郝建的声音：夜猫子，你什么时候回来？天这么冷，我担心你和女儿。老公，你快来接我们吧，我和女儿都病了，租的民房好冷，我腿冻僵了下不了地，你赶紧来。那头沉默了，直到挂断电话，他没再说一句话。后来张阿姨告诉我，许茶茶住进我家后，婆婆对她百依百顺，直到那天土大款找上门，婆婆才知道许茶茶的儿子不是郝建的种，他要赶人。郝建拦着，母子大吵一架。后来许茶茶回奶了，婆婆把冰箱里的存奶全煮开，倒盆里泡了脚，许茶茶的儿子断了粮。郝建才开始在群里高价买奶粉，暴风雪半个月后终于停了。我发了条朋友圈，仅许茶茶可见。半小时后，视频电话来了，画面里婆婆裹着被子，牙关打颤。夜猫子，你在哪？怎么还有火锅？我夹起羊肉卷。我租的房子有地暖，还准备了充足食物。郝建抢过手机，头上裹着我的围巾，裹得像粽子。你把位置发来，我马上过去。我说过，家里有我没他，你可以来，但你妈不行，那个小可爱也不行。他咬牙。行，你发吧。万一你把他们都带来，我也打不过你们啊。你放心，确认只有我一个人，你再放我进门。我发了个假地址，挂了电话。等柴油最后1桶用完，已过去5个多月，气温从-70度回升到5度。电力恢复时，我和闺蜜抱着大哭，张阿姨的声音带着哭腔：郝建疯了，带人翻我家粮，逼我拿出来，幸亏你提醒我藏了几袋。后来他开始带人去隔壁小区抢，惹了众怒。受害人把许茶茶和婆婆绑在小区花园树上，他们被活活冻嘎了。许茶茶的儿子哭了几天，也饿死了。3天后，郝建扫荡回来，路过花园看见2具冰雕，表情都没变一下。秩序恢复后，他被逮捕判了死刑。作为他名义上的妻子，我去领了骨灰，直接扔进了垃圾站。闺蜜收到了公司复工通知，她抱着女儿不舍得放手，可怜巴巴和我商量：夜猫子，你就住我那去呗，我舍不得奶奶。你先回去吧，我这边处理好一切，再去找你。她拖着简单的行李走了，我冲她挥挥手，回头看向爸妈建的那套房子，这里永远是爸妈留给我的避风港湾。